当您出现咳嗽时，是否急着寻找消炎药来止咳？哪种咳嗽需宣发？哪种咳嗽要止住？本期节目特邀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呼吸科主任医师王磊，中国中医科学院泌尿外科副主任医师庞然，共同做客职场健康课，教您如何辨清体质，镇住咳。正在收看的是由鲁南制药舒尔佳独家冠名播出的职场健康课，我是张静。舒尔佳减脂减肥，健康到家。您在收看我们节目的同时呢，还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来关注我们节目的官方微信平台，参与节目互动，了解更多的健康资讯。那今天这堂课我们聊的话题是什么呢？首先通过一个短片来了解一下。年近50的李阿姨，多年来一直有个心病，自己总是莫名其妙的咳嗽，一咳嗽就停不下来。她甚至暗暗地怀疑自己是不是得了肺癌。李阿姨的身体到底出了什么问题？我是一个国企的工作人员，然后做财务工作。干了有快20年了吧。年轻的时候就是比较爱感冒嘛，有鼻窦炎。小李，你这块呢什么情况？9900。感冒的时候打喷嚏是连续的那样打一下就是比较重。工作起来挺尴尬的，弄得打喷嚏完后震的我这嗓子就特别疼，就这么着慢慢就转成咳嗽了。尽管感冒时李阿姨的咳嗽比别人严重，但她一直没当回事儿，咳嗽就这样慢慢成了她生活中的常态。一有一点油烟子味儿，对我来说就是非常敏感。直到这一天，李阿姨终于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我说怎么躺也不行，坐也不行，觉得嗓子干的没法喘气的那种，眼睛就是憋得都充血。喝香油，吃药片，李阿姨几乎用尽所有办法，咳嗽还是止不住。终于，咳嗽让李阿姨忍无可忍，她只好半夜和老伴儿去了附近的医院。但是医生开的药让李阿姨吓了一跳，就是喷的那种激素类的药，当时心里就觉得挺可怕的。后来我就没敢吃。看到激素类药物，李阿姨开始心里打鼓，于是她想再看看其他医院，也许有别的解决办法。白天咳得厉害，晚上咳得厉害呀？晚上。激素类的药物也是治疗咳嗽的一种可行性的办法，但是既然患者比较担心，那我们就尝试别的方法来帮助他解决咳嗽。他就属于比较重度咳嗽了，就影响了他的正常的生活起居，影响了他的工作。李阿姨的咳嗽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她的病能治好吗？说到咳嗽啊，平时我们都认为这是一件特别小的事儿，也特别常见啊。但是没想到这片儿中的李阿姨，这个咳嗽发展的居然这么严重。看来接下来我们可得好好说道这个咳嗽了。为大家请出今天的主讲嘉宾，他们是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呼吸科主任医师王磊和泌尿外科副主任医师庞然，有请二位。你好，主持人你好，你好，两位好，哎，你好。王磊，医学博士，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呼吸科主任医师，硕士研究生导师，中华中医药学会肺系病分会委员，中国中西医结合学会呼吸病专业委员会委员。庞然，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泌尿科副主任医师，中国医师协会中西结合泌尿外科专业委员会常务委员，中国中医药信息研究会阜阳分会常务理事。庞大夫是第2次来到我们节目当中了哈。今天这个咳嗽您怎么又来了呢？特别想问一下您。我知道很多人都会奇怪，说为什么我来？
其实呢，一方面我是泌尿外科医生，另一方面呢，我也是中医医生。哦，从中医讲了，我们有一个理论，把人都是看成一个整体的。嗯所以人了，五脏六腑都是联系的。所以呢，很多器官都是跟咳嗽有关系的。哦，不过我特别想知道刘帅，那他平时是这个相声哈，你说他是说着相声在咳嗽不止的话，他该怎么办呢？哎，刘帅呢？哎呀，哟，今天不一样了啊。今儿这造型怎么这样？咳成这样了。好朋友们，大家好。好，今天这造型儿，今天这造型不错，来，这么艳丽的站在中间。今天干嘛来？因为我也老咳嗽。一想起这咳嗽啊，这肯定就是这个肺的事儿。所以今天呢，我来这儿呢，一定要闹明白这到底咳嗽是怎么回事。结合这个肺啊，要请二位来讲一讲这个咳嗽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怎么发生的呀？今天他办的是肺嘛，所以这个肺呢有很多气球，这是什么呢？这是我们人体的肺泡周末的肺泡有容纳气体的。大家看到身上很时尚的这个毛是什么呢？实际是我们支气管气管和支气管里面的这种纤毛就是如果说空气中的粉尘或者异物进入支气管以后，首先被挂到这个纤毛上面刺激纤毛，然后呢刺激支气管会咳嗽，纤毛会摆动，把这些异物包括粉尘变成痰液，从支气管里咳出来。咳嗽是人体的一种正常的保护措施，咳嗽对身体是有益的。比如当病菌来了，你有异物来了，灰尘来了，尤其现在雾霾天，很多人来找我们这儿来看病，说我咳嗽，我们都告诉他，如果你只咳几声那没关系，那是身体的一个正常的对你身体的保护。中医有句话叫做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就很多其他的疾病也会造成咳嗽。我们的病人有咳得肋骨断的、骨折的人给震的。震的。中年男性，尤其肥胖的人，很多咳嗽以后特别容易出一个问题，叫咳嗽性晕厥。像我跟庞大夫呢，今天我们特别高兴能一起来。我们几年前就一起聊过，想救过他。我们就一起聊过，就是咳嗽后的这种尿失禁。对。一天门诊来了一个女性，30多岁，一问了是一个外企的公关部的经理，说我咳嗽了1个半月了。我就问他，我说你咳嗽来我这看什么呀？别人说这1个半月一咳嗽，小便漏尿，实际了就给他开了点中药，就是单纯治咳嗽，治了1、2个礼拜，病人咳嗽消失了，也不漏尿了。那接下来就要问一下我们几位嘉宾哈，从中医的角度来讲，各位认为咳嗽的原因都有哪些呢？我们先来猜一猜。我觉得应该还是跟这个人自身的这个体质有关系。那中医经常会说，这个人什么阴虚火旺，那个人什么肝火盛阳，那应该是和他不同的体质应该会引起那个不一样的咳嗽。我们中医认为咳嗽呢，它主要是由2种原因造成的，一种呢是外感造成的，一种呢是内伤造成的。那我们先说说这个外感性。那为什么说到的这个外感会倾斜到我们的肺呢？我们叫肺是位居于上位，是我们身体你说口鼻而入之后，首先第一个脏器就是我们的肺在上面嘛。另外一方面就是肺呢，它是在外，是跟皮毛相合的。主要是分为风寒、风热和风燥这3种邪气。那我们就详细的来了解一下好不好？那第一种是什么呢？第一种呢叫做风寒咳嗽，多的呢往往是冬季，还有包括春季，天气比较冷或气候一变化的，这是跟季节性相关的。另外一方面就是跟人相关，比如说你今天就确实没防护好，穿的少一点了，然后这有可能就是感受风寒之邪，然后造成这种肺气宣降一失调就发生咳嗽了。那风寒咳嗽它有什么样的症状呢？风寒的这个咳嗽呢，它是往往是咳嗽的声音比较重，声音就空空空的那种咳嗽，比较重。对，就是后坐力强，是吧？可以这么理解。咳嗽的痰的颜色呢，就是白痰，白痰，稀的痰，没有特别黏的那种痰，相对来说比较轻一些，是吧？对，然后舌苔呢，就是往往是比较薄的。这就有时候我们老百姓说的这伤风感冒，对，伤风感冒就是这样的，是吧？初期的时候初期的时候，那到了这种情况下，我们该怎么办呢？光喝白开水恐怕是不行的吧？对，在这儿呢，就给大家来介绍的一个
小的方法，叫做花椒梨水。让我这个肺先尝尝，是不是？先尝。好的，有请。花椒梨水呢，它用的主要是有2种梨可以用的，一个是鸭梨，一个是雪花梨。像这个呢就是花椒。花椒，对。这2种都可以是吧？都可以，因为它的水分比较多，所以就是是我们中医里边所认为的可以来治疗咳嗽的这个梨的种类。那为什么花椒和鸭梨放在一起适合我们的风寒咳嗽呢？梨呢本身它可以润肺止咳，而花椒呢它可以解表散寒止咳。所以这2种，尤其是花椒，它是有辛味儿的，它是有发散的作用，特别适合这种外感邪气刚刚进入身体的时候，也许出汗呀，打个喷嚏呀，然后邪气出来就好了。选择一个梨，然后把梨切成小块儿，一定带皮。还要带皮。梨皮本身就是一种中药。大概要煮多长时间？这个煮20分钟左右就可以。一个梨这么大的梨儿，对，我们要放多少花椒？6到10粒，就是您先做一次，比如说先用6粒花椒来看一看，如果觉得特别麻，然后觉得自个儿耐受不了，你就放6粒或者放5粒。如果觉得味道还不是特别浓，可以放到10粒。我们是把那个中间的梨核去了之后，把花椒放在中间那个孔里面，然后放在水里蒸。然后吃梨，对，然后吃梨，同时喝汤。像这个我们适用的就是风寒咳嗽的初期可能就是您刚咳嗽1、2天用的时候是管事儿，已经咳嗽1周或者都是几周或几个月了，这个方法就不适用了所以我最多吃3天就可以停下来。对。可以加糖吗？不可以，快，你赶紧。风寒的话是不可以加的，有点烫可能。有点烫。对，稍等一下。真特别好喝，特别好喝，我闻着就很香，不然你不会家里老在熬这个汤哈。对，几位这边请。好，你喝完之后有什么感觉？肺你出汗了吗？有没有出汗啊？对，你不说我都忘了，出汗了。我觉得满头大汗的。哎呦，真快！刚才那会儿我还感觉冷呢，然后一下就出汗了。那我们刚才说的是外感咳嗽当中的第一种哈，风寒咳嗽。那接下来第2种是什么呢？是风热咳嗽。一种呢就是转暖，就是春夏之交的时候感受了风寒热邪，然后从皮毛然后这样侵入到人体，或者鼻子侵入到人体，会造成这种咳嗽。另外还有一种就是有的人他是风寒咳嗽，平时他可能吃的就是爱吃肉，或者有的时候工作比较累，爱着急上火，对，平时就有口干呀，或者眼干、口苦这些情况。他感受风寒之邪以后，也许1、2天，他一下就变成风热了。化热之后，这个咳嗽就是不是这么利落的咳嗽了。他那种咳嗽特别难受，你咳不干净，就是刚开始，对吧？对不对？你必须得往上一挑，把这根给它给它抽出来。同时伴随症状呢，这时候就不是吸鼻涕了，可能变成浓鼻涕了，黏鼻涕，擤不出来，或者早上起来都是鼻夹在这儿。然后还有一个嗓子变得特别疼，自个儿照嗓子呢，发现嗓子特别红。对，舌苔呢就从白苔然后变成黄苔了。那这会儿我就喝不了刚才您说的那个花椒梨水了。对。那我该喝什么呢？那咱们就来喝一个芦根饮。好的，来这边请。像这个中药就是我们说的芦根。芦根呢，它有一个清热润肺，而且有化痰的作用。那么煮水的时候就直接把它放进去煮就可以了，是吗？比例大概是多少？1天用15克就行了。15克，15克最多到30克，基本这个量就可以。然后加上200-300毫升的水，然后基本上煮上15到20分钟就可以。另外有一个小药方，也是一个茶饮方，叫做桑菊饮，桑叶跟菊花。唐白菊它本身有一个疏风清热的作用，而那个贡菊呢，更多的是一个清肝明目的作用，所以这2种菊花不太一样。那从颜色上讲，是不是这个就是白菊？对，这个就是贡菊，是吧？那我们要用的是这个。对，桑菊饮，除了菊花以外，还有另外一味中药，是什么呢？是桑叶。那不是胃残的吗？桑叶呢是什么呢？桑叶是咱们桑树上的叶子。那我们这个药喝起来的话，得怎么喝呢？3到4克，加点菊花，基本上是1比1。开水好一点，100度的，泡完了以后需要焖一会儿。那我们刚才说到了风寒咳嗽、风热咳嗽这个是有这一种，这个是有2种。那接下来还有一种咳嗽是什么呢？就叫风燥咳嗽。风燥。来，我们到这边继续来详细讲解一下。那风燥是什么呢？
风燥咳嗽，它主要是感受这种天地之间的燥邪。咳嗽的特点呢，就是痉挛性的咳嗽，持续的咳一段，咔咔咔，对对对对，对吧？对对对。然后咳嗽的时候基本没有痰，或者痰非常少。有的时候病人咳半天，说出来痰像那个小的泡沫一样的飞沫一样的痰，同时伴随的症状，就是哪哪都干，皮肤也干，口干，眼干，对，鼻子干。也干，鼻子也干，对，哪都干。伸出舌头呢，舌头上也比较干。这种呢就叫做燥咳。那我们继续到茶饮区。好的。关于第3种风燥咳嗽，您要给我们推荐的饮品是什么呀？是个非常好喝的饮品，叫做鲜藕马蹄汤。藕是它具有这种清热润肺的一个作用，而且还有活血的作用。而且你不觉得藕跟肺很像吗？藕跟肺哈，好多气孔哈，对，很多气孔。对，那这个马蹄它的功效是什么？马蹄主要是清热生津的作用。所以这2个本身都是那种性味是甘寒的。那我先尝尝吧。尝尝。就是喝一口这个水，更想吃这里边东西。对，就感觉这完全可以吃掉。大概我们这样，大概200-300毫升的水要大概放多少马蹄，多少藕片呢？像咱们这个水量的话，10几个马蹄，藕切这个10几个小块放在一起煮就好了。因为这个既可以喝水，又可以这样子把它当食物一样吃掉嘛。那刚才我们介绍的这4种饮品呢，都是针对我们外感咳嗽的饮品哈。那接下来我们在这边继续来详细给大家介绍。但是就有一个问题哈，刚才您说第1个、第2个好像是第3个、第4个针对是不同的病因，然后才能对症下药去喝这个。但是我都喝了。没事儿吧？你就喝了那么一小口，应该没什么问题吧？那这3种都不会得了。有这么理论吗？近期他的这个外感咳嗽应该是不会找到他了，因为他把3种类型的都喝了，是不是啊？是预防了一下嘛。好的，我们谢谢老师，谢谢，请茶园就坐。好。那接下来我们聊一聊内伤咳嗽哈。什么是内伤咳嗽呢？中医讲5脏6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就是我们其他的这些脏腑的功能失调以后，它也会波及到肺，引起肺的功能失调，然后引起咳嗽。像外感咳嗽呢，就是您看，就是咳嗽时间比较短。包括它的伴随症状，往往都是感冒的一些相关症状，嗓子疼啊、打喷嚏啊、流鼻涕啊这些。内伤咳嗽就是另外的表现，内伤咳嗽持续的时间都会比较长，几周、几个月，甚至有的人几年都有这种情况。它伴随呢，就是往往不是有明确的有感冒，有一些明确的诱因引起的，它的咳嗽是持续存在的，而且它不伴有的这些跟感冒相关的症状，反而呢有可能会出现疲劳。口干口苦，比如说包括肚子胀，然后这个吃饭不好，大便不通畅等等的这些表现。对，那它有哪些辩证呢？它主要是分为4型。一种呢叫做痰湿咳嗽，一种叫做痰热咳嗽。另外一种呢叫做肝火犯肺型的咳嗽，还有一种呢叫做肺阴亏虚的咳嗽。哦，这4类，那我们一类一类给大家讲好不好？那首先第1类是痰湿咳嗽。痰湿咳嗽，对，痰湿体质的人容易得这种咳嗽。这一位这就属于痰湿的一个体型比较胖，比较胖，肚子比较大。很多痰湿型的人呢，他往往吃的都比较好，肉类吃的比较多，糖吃的比较多。另外一方面，他又不爱运动，不爱运动，活动不够。而且他有一个典型的症状，吃完饭就困，就想睡觉，就要躺着，不愿意去动。痰湿咳嗽，它的这个咳嗽的症状是什么呢？它有痰湿咳嗽，对，痰湿咳嗽，首先它的痰量比较多，往往是白的那种，不是特别黏，但是痰量特别多。我们病人有的说，我今天比如说让他往罐头瓶里咳，说我吐了1罐头瓶。或者说，有的人说我拿这个塑料袋，我今天晚上咳嗽咳痰，你看我的手指都把这个塑料袋装满了，经常会这样子，痰量特别多，痰的声音呢不清爽，会带着痰的声音，你又觉着他在咳嗽，对对对，它的伴随症状呢，往往会有这种消化不好，就是不想吃东西，吃完了肚子胀。有些人呢还会伴有恶心、呕吐、食欲不振、胀气。对对对，还有的人会觉得胸闷。
那针对这种痰湿咳嗽啊，它有什么样的饮品可以给到吗？在这儿呢，就是推荐一款叫做薏米茯苓饮。我们来看看怎么做。王医生，就是这个薏米，我知道，就是听过很多的人都会说它是会祛湿的，但是好像是不是说女生喝，就只喝单纯的喝薏米水，好像不是特别好。一方面，薏米呢，它就是比较的不好消化。也是整体来说是偏于就是比较凉的这么一个，如果食物呢，所以长期吃可能会对这个脾胃不太好。这儿提醒大家的就是，怀孕的朋友尽量不要吃薏米，因为有研究就发现薏米呢它会引起宫缩，所以不建议孕妇来吃。所以这个我们就是来配伍嘛，就是说不要单吃薏米。像这儿我们就是煮的是薏米和茯苓在一起。茯苓它就有益气、健脾、利湿的作用，而我们的薏米呢本身它也可以化湿，而且可以除痰，所以特别适合于这种痰湿型的咳嗽。你们谁想尝尝吗？我比较胖，然后又爱吃甜的，又不爱运动，所以我是这几位嘉宾里面最有可能是痰湿体质的。你尝尝什么味道？看看有没有肉味儿。还品呢。怎么样？感觉挺不错的，味道蛮好的，就是闻起来会有那个淡淡的那个粮食的香味儿，哎，对，粮食的香味儿，然后喝起来口感也挺好的，稍微有点粘稠。对，那肯定感觉像粥一样，是不是？对，感觉像粥一样。这场健康课由鲁南制药舒尔佳独家冠名播出，感谢鲁南制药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那接下来我们再到这边再聊一聊内伤咳嗽的第二类啊，叫做痰热咳嗽。痰热咳嗽哈，痰热咳嗽呢，就是本身感受外邪的那种风热性，如果它继续往下走到我们的肺里的话，形成这种痰和热郁结在一起，这时候就成为痰热咳嗽。还有的人呢，就是感受外邪就内热特别重的人，他本身也有痰湿，然后也有痰热，这时候如果再有外邪一引动以后，就形成了这种痰浊凝滞在气道里边，然后肺气郁闭的厉害，所以这种咳嗽呢也会更加严重。他的咳嗽的症状大概是什么样？痰热咳嗽的病人呢，就是咳的声音会比较高亢，主要痰量比较多，这时候就是大量的黄黏痰，口干口苦。包括他有的时候还会有这种一咳以后胸疼，咳完以后病人会说我胸疼、肚子疼，这些症状都会有。什么样的人会出现痰热呢？如果张飞肺部感染了，可能就是一个痰热咳嗽。就说这个人，您这么说我理解了。就说这个人比较壮，平常喜欢抽烟喝酒、吃肉，然后他平常就是容易上火，然后又感受外邪了。对，这种人就容易出现一个痰热。张飞的你看像第二位这位，可能他就容易得这种痰热的咳嗽。你看他一走路都需要扇着扇子。一看是女张飞，对，是，风风火火，对，身体还平时看起来比较壮，比较结实的人。有没有什么样的方法适合他们呢？我们在临床上经常用的一个外治的方法，有非常好听的名字，叫金钱豹疗法。那到底什么是金钱豹疗法呢？我们看一下小片儿。我们在咳嗽里边使用拔罐这个方法，主要适用于痰热壅盛的患者。拔的时候呢，主要进行的是叫做一个闪罐的治疗。最好使用的还是我们用的火罐。这样子呢，就是把这个火罐扣在背部腧穴上，然后基本上10几秒钟以后，你就把它去掉。另外，在其他部位上这样去拔上，不停的这样闪罐。最好1周拔1次或2次，因为拔完了之后，它局部充血，它就会形成一个红色的这么一个印记，所以我们形象的称之为叫做金钱豹疗法。一般我们说的有的人就是偏紫，一方面是痰热特别重，另一方面就是他的淤热特别重。如果它是个单纯一个红色的罐印，我们认为它还是偏于比如说肺热重这样子。这种方法呢，它可以把这种肺热呀、肝火呀，然后宣发出来。
这个闹了半天就是拔火罐啊。对对，不是说真的抓只豹子来吃啊。但是它很形象哈，拔过之后你这后背不就一圈一圈的这个？对呀，就像这个金钱豹嘛。那用它治疗的这个原理是什么呢？它是我们这个背部呢，就是我们很多腧穴都在这儿。我们像我们取的穴位很多都是包括大椎啊，然后肺腧啊这些穴位，通过这种闪罐的方法，会把肺热来宣发出来。所以呢，也就对治疗咳嗽非常有帮助。对于痰热咳嗽来讲啊，除了刚才王主任讲金钱豹疗法，我也给大家带了3个小穴位，按揉这3个小穴位，对改善症状会有帮助。哎，那给我们演示一下呗。先来说第一个穴位，非常简单，是什么穴了？鱼际穴，就在您的手掌上。边上这点是皮肤发白的，手掌这一块皮肤是发红的，是在红白之间，我们其实术语叫做赤白肉际。在这个边上，我们可以揉，或者按，或者前后搓。我建议大家一个逆时针的揉法。逆时针。对啊，因为我们中医讲的穴位啊，顺时针为补，逆时针为泻。那么这种痰热咳嗽呢，我们要泻肺热，而且鱼际是一个肺经的一个穴位。揉这个穴有一很好的这个泻肺热的作用。第2个穴位叫丰隆穴，咱们术语叫外踝尖上8寸。然后呢，这个骨头往前2横指这个位置，但是这可能有点复杂，教大家一个非常简便的取法。怎么取了？外踝尖还是要用到的。除了用到外踝尖以外呢，咱们坐在这儿，膝盖稍微弯一点，在外侧有个膝眼。膝眼和外踝尖连线的中点，基本上就是丰隆穴。这个穴呢，从我中医讲是可以说是一个化痰要穴。一般来讲，可以按至少得按36下啊。这是第2个穴，还有第3个穴阴陵泉穴啊。这在哪里呢？这也是在腿的内侧。膝盖的下方可以摸到一个骨头的隆起。骨头隆起再往下一点有一个凹陷，这就是阴陵泉穴。为什么叫阴陵泉穴呢？我们古人讲啊。膝盖可以把它看成一个陵，高起的地方。陵底下有一个凹陷，认为是阴陵底下的一个泉水。这个穴位也是一个很好的这种化痰祛湿的一个要穴。同样按揉的时候也是要逆时针。大家记住这3个穴，一个是鱼际穴，一个丰隆穴，还有一个阴陵泉。一定注意一点，按的时候要逆时针的按揉。那我们刚才讲了2种哈，那第3种内伤咳嗽是什么呢？第3种内伤咳嗽叫做肝火犯肺型的咳嗽。肝火犯肺啊，对，这是不是就是这个样子？对，还真是生气了，是肺气炸了，特别生气，肝火特别旺，肝火特别旺啊。肝火特别旺，它的这个表现是什么呢？就特别容易生气呢？着急啊，易怒，口苦，两胁胀，有的人会这个脸红红的，耳朵响，耳鸣，而且耳鸣的声音会特别大。这样的眼睛有的时候会红，然后眼屎多一些，有的时候视物觉得有点模糊啊，怎么就是有时候眼睛发胀，很多时候症状，这都是肝火旺的一些表现。职场中很多人在赶项目的时候，可能就是这种状态，是不是？是吧？是。那他的这种咳嗽的症状是什么？他这个咳嗽，首先一个特点，它往往跟情绪相关。也许在他容易紧张的地方，他就会咳嗽，或者他着急的时候，咳嗽会加重。咳嗽的声音呢也会比较高亢一些。这时候痰可以多，也有的人可能也没痰。痰不是它的辩证的主要，它主要是那些伴随的症状。很多人呢就会出现这种口苦，有的人会觉得嗓子这儿老觉得跟堵了个东西似的。咳又咳不出来，咽又咽不下去。什么样的人容易肝火旺呢？肝火旺的人呢，很多都是工作比较紧张，比如经常熬夜的人，事情赶事情这种情况，本身情绪不好，时不时又被激惹一下，这种情况呢就会出现肝火旺的表现。往往气不打一处来。比如说搞 IT 的，晚上了熬夜打程序，然后第2天早上程序没弄好，被老板骂一顿，这种就容易出现肝火旺。那关于这种咳嗽的治疗方法是什么呢？我们在临床中呢试了很多次以后，就发现对这种肝火犯肺的病人呢，用沁针的效果非常好。下面咱们就让我们的康秀红医生来给咱们演示一下吧。好，来，这有请。给我们介绍一下，你拿的这个是什么？这个针叫做沁针，是皮内针的一种。然后这个看着特别像图钉儿。里面有一个很小的一个针。你看我们现在大夫有了，针也有了，就差病人了。
就差病人了，几位。快来推举一下，一直在那嚷嚷我要挨扎。好嘞，掌声有请。来，针对这个肝火犯肺，我们选用有2个是肺经上的穴位，然后1个是胆经上的穴位。好，尺泽穴它是位于我们这个，把这个手稍微动一下，可以看到这儿有一个筋叫肱二头肌的肌腱，在它的外侧桡侧，这儿有一个小窝，我们贴皮内针就贴在这儿，上面是个胶布，里面是一个小针。好，那我就先消毒。一般先用75%的酒精消下毒。然后贴在这个穴位上。这个小圈是金属。对，这是第一个。疼吗？没什么感觉，就是你不刺激它，一般是没有感觉的。扎完以后也揉一揉。然后第2个穴位是列缺，那它这个穴位就有宣肺的作用，所以宣肺就能止咳。宣肺啊，2个虎口相对，食指自然落下，落在这个面上。这个就是列缺穴。好，这个位置可能会有点疼。哎，没有疼的表情。没问题。然后最后一个穴位是阳陵泉，就您刚才讲的阴陵泉。阴陵泉的对面。对，有阴陵泉就有阳陵泉。对。然后你就顺着这个外侧往上捋。这儿有一个骨头，一个小头，这叫腓骨小头，就在这个腓骨小头内侧，这就阳陵泉，很好找，也是个凹陷，然后还是小啊，腿上就更不疼了，疼吗？肌肉多的地方就更没有感觉，揉一揉，好了啊，疼吗？还好，我也可以试一试，来个胳膊上的嘛，是不是很酸？对，它挺酸的，有点像那个。真的疼啊？有条件反射。是酸，有。你轻点行吗？哎呦，感觉跟容嬷嬷似的。啊！装什么呀？摁住！我才是容嬷嬷呢。怎么样？是不是还可以？您疼？真的疼吗？疼，真疼哈！它不是那种特别疼，就是有一个好像，对，扎一个刺的感觉，然后。是可以忍受啊，关键没扎您呢。不建议大家就是在家里自己来做这些治疗，还是应该到医院里请医生来做。在医生指导下，确实是。你自己可以揉一揉，但是不能扎这个针。但是现在就像刚才我们姐姐就是再这么揉一下，是不是就更疼了？就是她那针要是进去，她自己能出。哎，你们都坏人，一点准备都不给我。那他要转进去，他那个针会自己出来吗？出不来呀，就一直在血液里。你看针是在外边嘛，对，只是扎到那个小尖儿，扎到皮肤里的。等于所以它是连在一起的，它不会脱落到进里边，更不会进血液里呀。你稍微拿起来点，让你看看。您慢点，您慢点，您别拽。我们一群容嬷嬷围着他，然后你看，慢一点，这样让它定一下。就是对它这个胶布还在上面贴着，这个小刺，我看到了，是吧？其实它是个小图钉儿。我这看得特清楚，那个针就像一个刺一样，马蜂尾巴那刺。对。那我们感谢一下康大夫，感谢，谢谢。来，那2位扎完针了之后，是不是想喝点东西哈？那得缓解一下这心情。喝一点啊，好喝的饮品。来，我们跟着庞大夫。今天给大家准备的这个饮品叫3皮饮。为什么叫3皮饮呢？实际是3味中药组成的。第一个中药是桑白皮，这个药呢有一个很好的清肺热的作用。第2味中药丹皮，那么丹皮呢本身有一个清肝的作用。第3味药呢是地骨皮，也是一个很好的清肺热的作用。您尝一下，怎么样？挺好喝的，而且也没有什么怪味儿，就是很清香。这还没怪味呢？没怪味，我在这儿都闻见了。闻见的跟尝起来是不一样的。要不叫什么地骨皮是吧？要不叫地骨皮，它就我在这儿闻都能闻见那个，就是真是大地的骨头那种土味儿，那种土味儿。地骨皮。谢谢我们2位，来。其实李阿姨得的就是肝火犯肺型的咳嗽。它是一个慢性咳嗽，我们中医讲往往就是这个内伤型的咳嗽。内伤型咳嗽，它是由脏腑的功能失调以后导致的这种咳嗽。困扰自己多年的咳嗽，真的能治好吗？李阿姨将信将疑地喝起了中药，吃了1星期就好了。我过来复查一下。好的，来您坐。自此以后，李阿姨的嗓子稍有不适，她就及时去就诊。我们这个患者呢，他也是，非常听医生的话。
你交给他去锻炼，他去做到了。其实人身体好了以后，身体自有大药，就你身体好，你很多疾病也可以治疗好。如今半年过去了，李阿姨的咳嗽得到了控制。对她来说，平凡的生活那样普通，但又那样珍贵。我们继续再到这边继续讲我们的第4种了哈。第4种的咳嗽是肺阴亏虚的咳嗽。肺阴亏虚啊，对，这种就咳嗽很久，然后这种肺气也不足了，然后肺中的津液也不足了。肺阴相对亏虚以后，造成我们的肺的自己的功能，它自己的升降啊也是失调了。这时候如果肺气再一上逆，就发生为就是叫做肺阴型的咳嗽。那我们这边的这几个图板，应该那个最右边的那个，就应该是肺阴亏虚哈。那他的这个咳嗽的状态是什么样的？肺阴虚的咳嗽，他咳嗽的声音不会很大，就是咳久了就最近都没有力气去咳嗽了，然后痰特别的少。有的人甚至可以说是没有痰。《红楼梦》里边林黛玉的那种咳嗽，应该是个比较典型的。平时呢也是不停的在咳嗽，咳久了以后可能还有痰里边会带血。对，你看，比如听到比较抑郁，他一听到了这个贾宝玉跟薛宝钗两个人要结婚，这不就有咳血了吗？对而且林黛玉可能也是日渐消瘦，然后身体的状况越来越差。如果说我们这儿的饮品的话，有哪一种可以推荐给我们的林黛玉吗？这样林黛玉呢就适合喝这种叫做百合银耳羹。来，我们看一看怎么做。最好是选用的是鲜百合。把这个银耳呢要泡发，然后把银耳的这种硬结的地方都去掉。把它掰小了以后放在水里边，炖的时间可以久一些。我们要的就是要让这种银耳出现那种焦化，就黏黏的那种状态。看这还放了冰糖了啊！冰糖可以作为一个调味的这样用品就可以。关于这个百合啊，还有一个传说，不知道你听过没有？您讲讲。传说在海上有一群海盗，四处去烧杀抢掠。有一天呢，洗劫了一个小渔村，不仅把粮食啊、金银财宝都抢走了，还把这村子所有女人和孩子都拐走了，拐到一个小海岛上，然后把这些女人孩子关在一起。然后这些海盗又拿着他们的金银珠宝啊，拿着粮食又去别地儿去抢去了。结果很不幸，他们一出海了，遇上风暴了，船沉了。但是这些女人和孩子呀被关在岛上了，也没吃的，也跑不掉，怎么办呀？那只有就挖野菜，然后钓鱼。但是这个由于大家都没什么生活技能，平常在小渔村待着，钓的鱼不够，野菜不够吃，不断的挖。有一天就挖出一种东西来，就像大蒜一样白白的，这东西能不能吃啊？说咱们试试吧，然后就把这个煮熟了，然后大家分着吃。吃完以后大家觉得一方面饱了，这是一个方面，还有一个方面之前有些人咳嗽，平常体质比较弱，总咳嗽咳血，吃了这以后症状也好了。过了2天有人来这个岛上采药，就发现这些人把他们救了。不仅救了以后然后给人介绍说我们吃了这个东西，然后就让我们一直活下来了。不仅活下来，很多人病还治好了。最后正因为包括女人和孩子，一共是100个人，他们合力找到这种药，所以这个名字叫百合。对，典故在这里，太棒了。薏米茯苓饮、三皮饮、百合银耳羹分别适合痰湿型咳嗽、肝火犯肺型咳嗽和肺阴亏虚型咳嗽患者饮用。专家提示，若您出现上述的3种内伤型咳嗽，首先需要到正规医院就诊，由医生为您辨明体质，对症治疗。同时也可配合今天节目中2位医生推荐的这些润肺止咳小妙方。今天我们和大家聊了咳嗽这种非常常见的症状哈。关于咳嗽呢，我们常常会陷入2种极端，一种是觉得咳嗽是小事儿啊，喝点水，多穿点衣服就行了；还有一种呢是觉得，哎呦，我咳嗽有痰了，那肯定是发炎了，要赶紧吃消炎药。但是今天通过2位的讲解之后我们明白，关于咳嗽呢，我们要根据自己的体质，根据原因，来找到适合自己的良方。那节目最后呢，鲁南制药有2份精美的礼物要送给2位，感谢2位。好的，谢谢。同时，我们现场的每一位观众呢，也将会获得由鲁南制药舒尔佳提供的吉祥物佳佳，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期再见。